你醒来是什么时候？ 醒来的时候人在哪？ 这个问题至关重要， 必须要回答。 谁床上？ 他的。 成功吗？ 当时他在做什么？ 他把我衣服脱了。 然后呢？ 我概括一下你之前的陈述，你被他带回私人住所，弄到床上，脱去衣裤，整个过程你深度酒醉，失去意识，行为无法自主，所以你是被强迫的，对吗？紧张吗？不，小手冰凉，手心都是汗。今天晚上不许掉链子，听见了吗？ 一点，傻丫头！不是，我向你说明一下，强奸罪的构成要件是采取暴力、胁迫或其他手段，违背妇女意志强行发生性关系。 其中其他手段指的是使女性不知反抗、不能反抗、不敢反抗的手段，在女性醉酒、缺乏自主意识的情况下发生关系，即是强奸。不，他没有强奸我。这么说你是自愿的？